观众们都喜欢你。哎，大伙儿说实话，太爱我也喜欢你啊。是吗，哥？对了，我们两个今天好不容易在一块儿搭档，啊，这头一回，对，头一回。今天我们给大伙儿说相声，而且我们有个主题，什么主题呀？这个主题是说给辛苦工作一天的人，让您放松放松。对了，这句话来说，其实就有问题，谁不是辛苦工作一天啊？哎，都是劳动人民。好多观众都以为我们说相声的，不是站台上20分钟得不得啊，200块钱就到手了。那实际呢？其实是300。对，嗨，谎报了100还。对了，不光我们不容易啊，可很多各行各业的人，不容易的人太多了，都在努力吗？我举个小例子啊，比方说这个小商小贩。哦，做买卖的，哎，就不太容易。什么样的呀？比方说走街串巷的那种游商啊。对了，一天能挣几十块钱吧？更苦了，而且还得吆喝着。是，比方说吧，卖菜的，哦，蔬菜，挑着个扁担，前后箩筐，里边10几样、20几样青菜，一口气儿吆出来，跟唱歌一样。哎，您给我们学学怎么样？学一学啊！哎，来，老话说9腔18调，棕绳翘扁担。哦，就是这卖菜的，来，挑着个扁担。香菜、辣青椒喂，狗葱嫩芹菜来扁豆，茄子黄瓜加冬瓜卖大海茄，卖萝卜胡萝卜变萝卜，那了芽儿嘞香椿儿了蒜儿嘞好韭菜。还有这个天津有一卖包子的哦，人也吆喝，我就爱吃包子，老大爷居多。哦，岁数大了，挎一小竹篮子，里边1、2千个小包子。对，这把屉端出来了是怎么着？太多了，这个多卖多挣钱啊！卖夜宵老头啊，一般拿出来也就30-40个，20、30个，人家量大，那还得回去取去呢，那还得有30、40个小包子吧？哎，对啊，而且吆喝也有特点，这个吆俩字肉包。哦，简练，这肉字出来，您还能听得见啊？这包字一出来，顺着空气就走了。哦，俩字差别这么大，听不出来。您再给我们学学，学一学这老头卖包子。好嘞，好嘞。老头上了年纪了，走道是步履蹒跚，岁数大。我给你学一学啊，挎个小竹篮子，瞧瞧这老头的状态。哎，岁数大，这腿脚都不太灵便了。老头试试中医多好呢。这死道上怎么办呢？这个。天哪。还有这康复训练的人。你看不看？你哪那么多话呢？不是你说话，你扒拉我干什么你？小伙子，赔钱吧。没有2000万起不来啊！小伙子，你以为我真是卖包子的呀？行，我看出来了，您是碰瓷儿了，您这是。德云社又打人了。快欺负我们！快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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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起来！我都多大岁数了？哎，大爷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快起来！我错了，您别瞎喊。你知错就好，你知道？你别老我多大岁数上来就推我一下？我以为我练成了呢，我以为我这。好，别那么多话。我不说话了，好好的啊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别说话了。天哪，这给我紧张的。你笑什么呀，老？别乐我们，瞧不起我们啊！哎，你好好的，哎。哎呀。哎，小伙子！哎呀，你咳嗽把我吓倒了。我咳嗽都不行，是不是我？没有4000万起不来呀。是，您卖包子是假的，您要上市是怎么着？您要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差着4000万。快起来，起来！您起来吧，您起来，咱们好好的行不行？你呀，别那么话，你也别那么多肢体语言，人看你还是看我呀？您别顾忌我，行不行？好好的啊，咳嗽都不行，你这玩意儿。
小伙子，你捂嘴干什么呀？我怕我喘气儿把你吹跑喽。咱还卖不卖了？咱？你还卖不卖了？你老顾忌我干什么呢？我这卖包，你这捂着嘴，我这包子味儿不好是怎么着？猪肉大葱的嘛，你这猪肉大葱我爱吃。来，韭菜鸡蛋的呢还。来了，现在你别捂了。我知道，我这儿了。您稍微坚强一点好不好？哎。哎呀，我不走了，行不行？我发现我走不到这儿。哎，对，再有几回我就死这儿了。我就真是直接跟着学。您好好的，这就是您的洛夫，跟着学。好，对哎我直接跟着学啊！你主要听这俩字儿“肉包”，我们体会体会。这肉字啊很强劲，包字这个很虚弱的样子。对，俩字差别大啊。肉，小伙子。不是你躺着干什么呀你啊？我体会到你的快乐了，你知道吗？确实，哎，这样挣钱都方便。你就学会了，这叫啊。对，咱们都坚强一点，对，我多大我能挣4000万。来，光准卖包子没戏。那咱来了啊！好，听这个。肉，爆，肉。小伙子，还有最后一个字儿啊！来，给老大爷气死了，这就死了，这叫。因为我这刚要包，他们在底下爆，这都是您的消费者。对，我没想到老大爷说怎么有这么多同行啊！真是，我这行业本来就不好干呐。对，死就死同行身上了啊，多么不容易，卖宵夜不容易太多了。哎，是，各位不知道瞧见过没瞧见啊？我发现一个啊，就在那农贸市场门口啊，有一个卖东西的。哦，他这个有点特点，要出来一大套，成本大套的，而且来说啊，他这个你甭管你问什么问题，话老有。有趣味性，小词儿搭着你，特好玩。对了，哎，您这是卖什么东西的呀？包饺子的神器。这包饺子还有神器呢？有什么毛病啊？这是？对，你没瞧见吗？我没要说这头发短，见识也短。对，哎，您这什么话？这叫我留长点吧。咱来一个，这么着，咱表演一回。行啊，在台上表，我来那个卖包饺器的。你就来这顾客，我消费者呀。对，看你这各种啊，你问题我来给你解答，行吗？各种词儿，对我体验体验啊。来啊，好啊，来一回啊，我没见过这个呀。来啊，来，这就是啊，跟大街上了，好不好？哎，走过路过别错过啊！这里的东西真不错，花钱少买好货，只为留住回头客。看一看，走一走，到我这里来瞅一瞅，机会不是天天有，你该出手时就出手，别前怕狼后怕虎的。你说这点小事做不了主，还真热闹啊这儿。哎，哥们儿，哎，您这儿卖什么的呀？包饺器。包饺子的。对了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看那个韦小宝啊，他家都得吃水饺。岳云鹏、栾云平他们包的都不行。说起来还一套。都在我这儿买过这包饺器。哎，这个多少钱呀？2块钱，2块钱也不多，买不了房子，买不了车，旅游到不了莫斯科。不是，只卖2块钱。就您这破玩意儿，2块，2块钱不叫事儿，闪不了腰，岔不了气儿，当不了房子，买不了地儿的，上趟厕所都收费呀。你来我这2块钱，你就相当上到一个厕所。行，哪儿现在上厕所还要钱呀？2块钱不多，2块钱是不多，我买了我没用，我一会儿啊，2块钱不白花，1年4季都用它。你求老张，你求老赵，你不如自个儿买一套，用完人家的还得要。大哥买了给大嫂，大嫂高兴的不得了，高高兴兴买回家，就像送给嫂子一朵玫瑰花，3年5年用不坏，还可以传给下一代的。虽然不是传家宝，但家家户户离不了。你贫不贫？对，我还
哎，兄弟，我花钱，我买你歇会儿，这样就对了嘛。啊，行，你给我来一个，来一个，先交钱后拿货，免得咱俩出啥错，出啥错不好办，打上官司到法院，你说麻烦不麻烦？不麻烦。 2块钱，我至于不给你吗？我怕你这个呀？得，我自个儿挑一个。哎，不用挑，一个爹一个妈，一个藤上结的瓜，七狼八虎杨六郎的，一个更比一个强。胡家兵、杨家将，拿出哪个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对了，他唱数来宝啊，改的，你这玩意儿。哎，我问问您啊，您这玩意儿是怎么用啊？哎。 我来教，你来看，现场给你做示范。放上皮儿，抹上馅儿，俩手一捏到一块儿，能前进，能后退，就像铁道游击队，全军出击，奥利给，打的敌人流眼泪，流眼泪。我一猜就这个。不是，我跟您说呀，啊，我这有点笨，别我拿回去，我不会用。哎，只要没有神经病，大人小孩都会用。这。 就说我会用不就完了吗？哎，你这玩意儿还有点意思啊！哎，你看，好玩啊！你看这位大姐，心又灵，手又巧，这活干的就是好。谁是大姐呀？谁是大姐呀？这位大妈心又灵，手又巧。大妈也不对，男的。这位奶奶心又灵，手又巧。怎么耳朵还不好呢？不是男的吗？男的。大哥行吗？我大哥行。大哥，哎，大哥，这位大哥心又灵，手又巧，就是长得像大嫂。哎，去吧。